么就会遇见虎。我想我会脱掉这双臭鞋，跨大点脚步。我想我的宝贝也许在我的前方向我招手。我想我的亲人不会为一斗米结下了不了愁。要相信我的兄弟不会被这个现实所打败，要闯不到要靠的是双手，哪怕只是种颗白菜。要断的懒惰游手好闲，不想无数卷土重来。自己对得起父母，对得起活在当代。当你走到人生的岔路，在这土地种下一棵树，梦想顶着就保持态度。我的志向的千家户，想说的做的事不要等过了年再说，一拖再拖。想通往的天堂，人间的信仰不能够一错再错。天空星星点灯，